我有一个梦，相遇后彩虹。姑姑，姑姑，有个袋子掉下去了，等等我去捡起来。还有一种爱，穿越了人海，拾起那颗迷失的尘埃。你的姑姑可能没听见走了，我走小路回去吧。将我抱紧，我睁开双眼，想你在身边，无所谓永远还是瞬间。竟闭上了眼，你却又浮现，带我远离寂寞的边缘。哎呀，无敌呢？姑姑，你把袋子丢了，我捡回来了。怎么拿回来的？累不累？